刚到家，结果等到睡着了。宝贝，下来吧，到家了，来，再躺一下啊。再躺一下。哇，没空醒。宝贝，今天晚饭吃掉就睡觉。好这个，刚才前排有些瞌睡，咋不？忙着看了股，他瞌睡忙着好睡噻。那星期来买空好啊。那应该不是人会看。嗯。哎呀，小不乖。都。这里是个零食，在哪个？那好，搞你瞧。没有也干了，我等空干。又很湿很湿啊！坏蛋。我把鞋子换一下啊。哪三节都穿啊？哪三节？你三节都。哎呀，笑嘞。小朋友。灯应该有法灯，但是也没搞好，有点像。我拿个灯着吧，拿个灯着，那就你摸噻，灯就好了哈。好像不太喜欢的样子啊。那我下来让妹妹。这个是我跟来吃南瓜饼。南瓜饼，然后吃南瓜饼。我刚才跟我当时吃南瓜饼，挺好吃。再炒点菜。都好了，都好了。等等。给讲过了。看到了吗？充电。我讲好了。上行给奶奶。看好了，我饭说好了。有点难受。你有点难受呀？你下次可以去里面洗，可以吗？好了吗？好了，走。手拿来，手拿了一个小零，它放在这里，然后放这里，在上面。来，看你能不能来。放里面给他嘞。都要好吃，都要不辣，要吗？水都流出来了。这就这样子吧。妈妈。一直看你哥，好不啦？给你剥个葡萄柚吧，是吧？好吃不啦？真的可是那一般的。扔掉了，扔掉地上了。